我先介绍一下下午的讲者林林教授的这个。林林教授呢是广东省中医院2级教授、博士生导师，呼吸科的大科的主任。那么他也是这个首届青年女科学家广东名中医，那么是中国中医科学院中青年名中医的这个优秀中医临床人才广东省杰出女科学家，广州市中医药防治慢性咳喘病的重点实验室的主任，他也是中华民族医学会热病分会的会长，世界中医药联合会呼吸病的专家委员会副会长，中华中医药学会肺系病分会名誉副主委，中国中医药协会呼吸病研究专委会的副主任，广东省中医药学会呼吸病专家组委，广东省呼吸与健康学会呼吸专家委员会主委。感谢主持人的介绍。各位同道，大家下午好。非常高兴有这个机会跟大家一起共同探讨一下我们中医药关于呼吸方面的一个治疗。今天上午的话呢，也听了很多专家从这个呼吸病的一个研究和诊治，以及咳嗽的一个治疗，也做了很详细的分享那今天我主要是谈从整体的概念来看看我们中医药治疗咳嗽它到底是怎么认识以及怎么考虑它的治疗的。那我们大家都知道，咳嗽是一个非常常见的一个疾病，基本上是占我们门诊的50%以上。那它又是一个病，但是它同时也是一个症状，所以也是多种疾病导致的一个症状。所以咳嗽该怎么治，这个是一个非常我们呼吸科最常的一个问题那现代医学对咳嗽的认识也是越来越深入了。我们记得在90年代我们做医生的时候，大家咳嗽基本上是觉得是个非常简单的一个问题那么为什么呢？因为那时候的咳嗽要么就是咳嗽水，要么就抗生素，再不好的话就是抗过敏药，然后再用的就是一个激素。所以的话呢，我们的咳嗽的治疗实际上呢就是觉得非常简单的，要不就是消炎，要不就止咳。那同时咳嗽的病人非常多，那由于咳嗽这种情况非常多见，所以在药店买止咳药的非常多，所以我们有各种各样的止咳水。那所以在当时99年的时候，这个止咳水是这个药物消费的第一位药，是第一位，就是最多的一个止咳水，是这个止咳的药物就是市面销售最多的药。那咳嗽也是就医最多的一个病因。那所以的话呢，咳嗽这个问题在当时的话说明是非常多，而且呢大家都觉得都没有去重视的那我们知道咳嗽的话呢，它是一个双刃剑。为什么我们人要会咳嗽呢？一个是把肺里面或者呼吸道里面不好的东西清除出去，所以它要咳是吧？所以它是一个排痰的动作。那么但是呢，它严重的咳嗽呢就会给我们生活带来很多的困扰，甚至会带来很多的影响。那么而且呢会睡眠学习工作等等会带来很多不利的影响。那么同时它也会严重的咳嗽会引起严重的并发症，比如我们曾经见过剧烈的咳嗽引起骨折的，剧烈的咳嗽引起撕拉性的一个血管的撕破而导致皮下大血肿的。那所以的话呢，就是咳嗽到了90年代以后，
大家就对它的一个感觉是，它是一个既简单但是又难治的一个疾病。那它到底它的原因是什么呢？90年代开始关注这个问题。那西医对咳嗽的一个研究也是，那在西医对咳嗽的研究，实际上从70年代已经开始在探索了。那么美国一位学者的话呢，他开始研究咳嗽的时候，咳嗽的病因，他认为咳嗽是很多原因引起的。因为我们在平时我们知道呼吸系统会引起咳嗽，比如肺炎啊、气管炎啊、咽喉炎啊。那除了这些呼吸系统的问题之外，鼻炎也会引起咳嗽，是吧？那么还有一些什么腺样体的问题，也是引起咳嗽最主要的原因。那除此之外，发现胃的病变也会引起咳嗽。那所以的话呢，西方的学者他就认为，我要研究，那我要是知道它是什么病因引起的，我治疗这个病因以后，它这个咳嗽是不是彻底就好了？所以西医对咳嗽的研究是找咳嗽的感受器开始的。那么他研究发现，咳嗽感受器不但在呼吸系统，它在上呼吸道、下呼吸道之外，它在耳朵、在横膈、在胃，甚至我们的体表都有咳嗽感受器。那么所以他就觉得这些地方的病变都会刺激到咳嗽反射，而引起咳嗽的发生。那所以我们看看这个咳嗽反射，它主要是感受器接受到了刺激以后，通过传入神经，也就是同侧的交感神经、鼻咽神经啊、膈神经这些神经，把这个刺激的冲动传到中枢，然后中枢发出一种刺激、一种冲动，通过传出神经来影响到的我们膈肌、呼吸肌、支气管平滑肌，而引起咳嗽这个症状。那所以的话，西医对咳嗽的一个研究，它主要是找咳嗽感受器。只要这个感受器有病变了，或者附近组织有病变，都会导致咳嗽的发生。那所以经过了几十年的研究，发现咳嗽感受器分布的部位是非常广泛的。从表我们的肌表、我们的皮肤，到我们的上呼吸道、鼻咽、鼻窦、耳朵、咽喉腺样体、扁桃体，还有这个下呼吸道、肺、心包、横膈都有咳嗽感受器，还有我们的胃。因此的话，这个黑色的都是主要咳嗽感受器的位置还有我们这个胃。所以的话呢，就是提出了这个咳嗽不是一种单独的疾病，它是多种原因引起的疾病。那么就进行了疾病的分类。那疾病的分类实际上是从2006年开始的。那么提出了咳嗽要分急性咳嗽、亚急性咳嗽和慢性咳嗽。原因的话呢，就是引起咳嗽的病因太多了，它包括普通的感冒、急性气管炎、急性鼻窦炎、过敏性鼻炎，或者是慢性支气管炎，它的急性加重，还有一些哮喘，还有一些感冒后的咳嗽。那么所以的话，还有胃食道反流，还有一些气管方面的问题，有嗜酸性的气管炎呀，有一些哮喘呢，也是会引起咳嗽的等等。那么食道方面的消化系统方面有食道的问题。那么还有呢，脊柱的问题也会引起咳嗽，这个叫做脊柱相关性的一个疾病等等。那所以的话，由于病因太多了，所以我们不能见咳就止咳。每一个咳嗽的原因，比如你胃的问题，你用消炎止咳药是解决不了的，是吧？要是鼻窦的问题，你用消炎止咳药过敏性鼻炎也解决不了，嗜酸性的疾病也不能用这样的一个治疗，所以提出了要对因治疗这个思路。那么所以那个时候西医就开始把咳嗽分为急性咳嗽、亚急性和慢性咳嗽3大类。那么以及这3大类咳嗽它常见的病因是什么？比如3周以内的我们叫做急性咳嗽，它最主要见于感冒，是吧？我们感冒引起的咳嗽，还有急性气管炎、急性扁桃体炎，这些都是急性咳嗽的范畴。那亚急性咳嗽是3到8周的啦。
那常见的就是一些感冒千言不愈的咳嗽，我们叫感冒后咳嗽，还有是鼻窦炎，还有一个是咳嗽变异性哮喘。那么要是慢性咳嗽的病因就更多了，包括一些CVA 啊、咳嗽变异性哮喘啊、上气道的问题，比如腺样体的问题、过敏性鼻炎的问题、鼻窦炎的问题、慢性咽喉炎的问题，这些都会引起慢性咳嗽。然后还有一个嗜酸性气管炎的问题，那包括嗜酸性的气管炎、变应性的气管炎等等。那么胃的问题、消化系统的问题等等，那么就罗列了很多，那就提出了我们这个咳嗽，只要人来看咳嗽，我们一定要明确病因，叫做病因诊断。那怎么去明确不同咳嗽的病因呢？而不是单单看到咳嗽我就想着是肺的问题。那所以的话就要明确病因，所以他就提出了咳嗽我们要明确病因，首先它是有一个流程的，你要特别详细的询问病史，问他为什么咳嗽啦，你咳嗽到底有没有痰啦，你哪里不舒服你就想咳嗽，是吧？比如上午我们吉教授讲的气上冲，是吧？或者是咽喉一痒，我们的风咳咽喉一痒就想咳，是吧？那么有没有合并有鼻塞啊？有没有反复的鼻塞的问题呀？或者有没有合并胃酸的反流啊？有没有胃不舒服啊？甚至一些心脏的问题，我们比如心衰的病人，有一个类型表现就是咳嗽，胸闷咳嗽。那所以的话就要详细询问病史，同时进行体格检查。那么在这个基础上，我们还要做相关的一些实验室的检查，包括查一查他的痰，查一查他的血，还有做一个 CT， 做一个肺功能等等这些。然后必要的时候，我们还要做一个胃食道的一个监测，看他胃酸有没有反流到食道，或者反流到咽喉，有没有反流性食道炎或者反流性咽喉炎。那么有些人是心源性的，就是咳嗽敏感性高的，那等等这些相关的检查。那么在这个基础上就罗列了很多不同原因的咳嗽，同时指出了这个不同原因的咳嗽我们该怎么诊断，怎么治疗。那么当时最常见的咳嗽的原因有上气道的问题，我们叫做上气道咳嗽综合症，主要是由鼻或者咽喉的问题，或者是过敏性鼻炎啊，或者鼻窦炎、鼻后滴流的问题引起的咳嗽。还有一个是变应性咳嗽，嗜酸性支气管炎引起的咳嗽，还有一个是哮喘型的咳嗽，还有胃食道反流，还有慢性支气管炎，还有其他各种原因引起的咳嗽。那所以的话呢，就是各种原因引起的慢性咳嗽，比如变应性的咳嗽、过敏性的咳嗽、慢性气管炎、支气管扩张、药物引起的。今天上午我们也讲到药物引起的咳嗽该怎么治疗的问题哈。精神性、习惯性，还有早期的癌症、早期的纤维化，还有心功能不全，这些都是导致慢性咳嗽的主要原因。那当时罗列了，现在对咳嗽的病因就越来越清晰了，就不会以为咳嗽就是肺的问题，是吧？这样我们一看起来呢，就是全身的疾病都会引起咳嗽。那所以我们说为什么全身疾病都会引起咳嗽，内因外因都会引起咳嗽呢？因为肺是一个对外开放的器官，它有内忧和外患哈，它又受外界的影响，那但是肺又朝北脉，全身的问题都会通过血液淋巴循环回流到肺，那所以的话全身的问题都会导致咳嗽的发生。那还有我们知道我们的神经系统，我们的中枢和周围神经系统，它有躯体神经和内脏神经，它都是关联的。所以为什么有时候我们冷一冷我们就要咳嗽啊？它皮肤受到刺激了，它通过神经系统的传播通过交感躯体神经进入到我们咳嗽中心，引发我们这个咳嗽反射的产生。所以的话呢，咳嗽的原因是非常多的哈。那所以现在也提出了咳嗽的病因诊断，
还有它的流程。那这张流程呢，是我们现在西医他最推荐的，就是说你每一个咳嗽的病人来，你都要搞清楚他的原因。你怎么搞清楚呢？第一，询问病史，然后体格检查，听一听肺，是吧？然后让病人做一个 X 光，然后做个肺功能，然后再可以的话再化验一下痰，那你就大概知道它是什么原因了。那它到底可能是不是做肺功能，你就可以诊断它是不是哮喘啦。要是有痰的话，你就知道它是不是嗜酸性支气管炎了。要是你检查了鼻子啊、咽喉的问题，你就知道它是不是上呼吸道引起了。那么还有一些，那要你做了 X 光的话，你就知道它肺有没有问题了。那基本上常见的各种原因的一个咳嗽，你就会大概心中有个数。实际上我们在临床看，很多都是咽喉引起的咳嗽，也有很多是鼻炎引起的咳嗽，也有一部分是气管炎引起的咳嗽。但是你至少你要分开，气管炎引起的咳嗽跟咽喉炎引起的咳嗽治疗完全不一样。过敏跟和炎和感染引起的咳嗽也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要搞清楚它的原因。那要是通过这些检查还没搞清楚的话怎么办呢？搞清楚了我们就治疗，它肯定是有效的，有效就确诊了，就明确诊断了。要是无效怎么办？无效再进一步做检查，那可能就不是这些原因引起的了。那有什么原因呢？做什么检查呢？他就建议你做一个鼻咽镜，看看鼻里面有没有腺样体肥大，有没有一些特殊的问题。那做一个食道的 pH 值测定，然后再或者是做一个气管镜。那要是食道你一测 pH 值很高，是吧？那就是咳嗽，就是胃食道反流了，是吧？要是还是都没问题，那你就做个气管镜。上午吉教授说的，鸡骨头、乙骨头有时都会掉到呼吸道引起咳嗽。我们曾经有个病人，他咳嗽了几年，一直都不好，看了无数的医生。那后来的话呢，实在不行了，那就住院检查吧。我说还是住院检查吧，那么久。那么住院一检查的话呢，就做了一个气管镜，看到他气管的右下段有一个牙齿的碎片，把它钳出来，第二天咳嗽全部好了，一点都没有咳嗽。这就是这个食道的气管的异物。什么原因呢？后来他回顾起来，哎呦，原来他这个咳嗽是当时怎么样？他做牙那个牙丝就在那边清洗嘛，他就张着就困了，就睡着了。他说就是这么眯了一会，但是很快又醒来了，就是睡着了，这个咽喉子放松，是不是啊？可能有些东西就喷了，就掉下去了，就是这样的一个经历。所以他说做了牙以后，反正就后来就慢慢老是咳嗽了。那这个你不做气管镜，你根本就没有办法知道。所以的话呢，假如我们做了很多检查都不行的话，我们就要做气管镜了，要么就要做一个 CT。有些是气管内膜，我们说有一个病叫做支气管内膜结核，它就是肺没有结核，你 CT 看不到，但是它气管内膜内小段就会结核，就会产生结核菌的感染。那要是你不做气管镜，你是发现不了的，它没有任何症状，所有的血液检查都会正常。那你一做气管镜，发现就看得见了。但你要不做气管镜，这个病就会一直拖下去，拖到什么时候？所有的内膜结合，最后内膜就整个气管就封闭掉了。封闭掉了以后，这边就肺不张了，就肺萎陷了。那个时候它封闭掉了，你要想再打开就很难了。我曾经有一个朋友，他的妈妈也是好好的后来就说，哎呀，有点咳嗽了以后就做了个 CT， 发现他整个肺就封闭掉了。然后大家就说，哎呀，这个肯定是个肺癌了，要不的话哪有堵的那么严重啊？那我说你还是做个气管镜，一看，哎呦，啥也看不到，就是堵了，什么堵了不知道。后来我看了一下他的状态，整体状态，我说你放心，他肯定不是恶性的东西，因为从他的整体状态和他的气管镜的检查结果，这不是恶性的，它就是当时可能是小的
内膜结核，最后封闭掉了。但是我们知道很多结核它是有一个，假如它轻的话，它就很会慢慢就钙化掉了，是吧？所以我们很多人体检的时候会看见啊，肺的一个陈旧结核啊，在不知不觉中他发现，哎，他为什么有个陈旧结核啊？其实就是这么回事。后来他现在应该已经10几年了，这个妈妈到现在还好好的。她说：“哎呀，好啊，好在你当时说不是恶性的，本来都准备做手术把那个肺切掉了，现在好好的。它就是内膜结核引起的气管封闭。所以我们说有一些该做气管镜的我们要做。那么通过这些特殊检查，我们就会发现它到底是不是胃食道反流，是不是变咽性哮喘。病因性的咳嗽是不是上气道有什么特殊的问题？比如我曾经也是通过气管镜、咽喉镜查到有一个它这是咽喉那一个小囊肿，不断的刺激它，引起它咳嗽，是小囊肿哦，而不是小脓肿哦。就是它生来就是有这个小囊肿的，然后它睡觉的时候有时会掉下来堵住气管壁。所以他会有个憋和窒息的感觉。后来做咽喉镜发现了，把这个囊肿切掉了，什么事都没有。所以的话呢，我们就是要通过一系列的检查搞清楚原因，我们才能把咳嗽这个病治好。所以现代医学对咳嗽的原因的研究，它主要是从病因研究开始的。那这个是，所以提出了很多类型的咳嗽，还有每一种类型咳嗽它是怎么治疗的。这个我们在很多的协会上面，我们就会进行交流，就会了解。那西医的话，我们学的是最新的东西，你就会知道它现在它的研究到哪里，该怎么进行治疗。那好，那西医的对咳嗽的研究，实际上历史是很短的。最早的时候，从70年代，从咳嗽的感受器开始研究，后来80年代到90年代又停滞了。到90年代以后才开始进一步再研究，到现在90年代到现在也大概是30年的历史。但是对咳嗽的病因的一个深入的研究是非常的越来越深入，越来越清晰了。那我们咳嗽中医有多少年的历史？我们该怎么治疗？这是我们做中医人会问的问题，也是我们今天研讨的主要内容。那我们看看中医治疗咳嗽和研究咳嗽有多久了。我们说早在《黄帝内经》就有一段这个咳论的论述，说明在战国时期我们对咳嗽都有一个专篇的论述。那说明在那个时候中医治疗咳嗽的经验丰不丰富啊？理解深不深刻啊？那肯定是丰富和深刻的，要不它不会形成专著。所以我们在《黄帝内经》里面，你没有看到有多少的专著，但是在素问，《黄帝内经》的素问里面，它就有一个咳论，专门论述咳嗽的。那当时说明我们这个对咳嗽的认识历史是非常悠久的哈。那当时我们看一看《黄帝内经》里面讲哈，皇帝问肺之令人咳何也？它是什么意思呢？肺导致人咳嗽是什么原因啊？你跟我讲一讲，我学习一下。那岐伯就回答了，岐伯是一个医学家哈，这个专家就回答了，哎呀，皇帝你搞错了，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告诉他，五脏六腑的疾病都会导致咳嗽病的发生，不是单单咳嗽。你看，在战国时期我们就知道了，咳嗽不是一种病，是各种疾病所引起的一个症状。那这个认识跟西医70年代才发现，他才去搞咳嗽的病因诊断，以前都是见咳止咳的，是吧？但是我们古代的医家早就告诉我们了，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那么就说明了我们对咳嗽的认识，我们咳嗽的病因在战国时代我们就已经有很丰富的经验。为什么呢？假如我们学历史的人，我们喜欢看古书的人，我们就会知道，我们中华民族是
夏、商、周、西周、东周、春秋、战国，你想想这些时候是什么？是战乱时期，天寒地冷，是吧？然后还有呢，就是饥寒交迫，就是又没有营养，然后又战乱，那时候人的抵抗力差不差？肯定差，所以呼吸系统的疾病非常多，同样咳嗽也非常多。那我们的医家治咳嗽经验丰富吗？这么多人咳嗽，是不是要很多医家来治疗啊？他治疗过程中，他发现五脏六腑都会导致人咳嗽，外感内伤都会导致人咳嗽，所以他就把这个咳嗽写成一个专篇的论述，这就是我们的咳嗽的第一篇专著。在《黄帝内经》里面就把五脏咳和六腑咳分别论述了。他怎么讲这个肺咳的就是肺咳的，皮毛者，肺之合也。皮毛先受邪气，邪气以从其合。也就是说，邪气从皮毛然后进入到肺，所以的话就会导致咳嗽。另外，寒饮食入胃，从胃脉上至于肺，则肺寒。就是说，吃过生冷的东西也会影响到，从经脉来影响到肺，而导致肺寒。所以肺寒则形寒，我们所说的形寒饮冷则伤肺。所以的话，形寒或者饮冷都会导致邪气克于肺，而导致肺咳。这就是我们最早的肺咳的论述。这个就是肺咳哈。然后《黄帝内经》里面也提到了肺咳之状，肺咳的症状是什么？咳而喘息有声，甚则橐血。就是说咳啊、喘啊、有声音啊、咳血啊，这是肺咳。那还有什么咳呢？咳则心痛，甚则咽肿喉痹，这个是心咳之状。就是说咽喉的肿痛啊，咳到胸口痛、咽喉肿痛，这个不是肺哦，这是咽喉，这是心咳之状，这是心火上炎导致的咽喉肿痛。你从肺治是不对的，一定要从心火来治疗。然后还有一种咳，干咳之状，咳则两胁下痛，甚则不可以转，就咳到两胁痛了。这个是从肝论治的咳嗽，是肝气犯肺所导致的咳嗽。肾咳之状，咳则腰背相引而痛，甚则咳研沫，咳清晰的泡沫，腰背酸痛，这个是肾咳之状。那么还有一些六腑咳了，比如膀胱咳状，咳则盈利。为什么我们有些咳嗽咽喉痛，有些咳嗽从来不咽喉痛的？为什么有些咳嗽一咳它就两胁下痛，有些咳嗽它就，你说我们慢性支气管炎的，它有咳到胁痛的吗？没有，是吧？我有一次在我们大协成呼吸科，没有时间显示哈，怕讲过了。在大协成呼吸科查房的时候，我就说，哎呀，我们看的是疑难病嘛，我就说问他们有没有疑难病，他们说，哎呀，好像现在还好。他说，不过有一个咳嗽老是治不好，你帮我看一看吧。我说咳嗽不用了，那么简单，你们自己看吧。他说不行啊，这个病人已经住了2个星期了，还是很咳嗽。我说那2个星期就看吧。结果一去看，这个病人很烦躁，很烦躁，坐立不安。然后呢，我就问他呀，你怎么样啊？他说，哎呀，医生你帮帮我吧。哎呀，我都咳得睡都睡不着，日夜都咳。然后我这里很痛，他就指着2个胁部说，哎呀，咳到这里说话都不行。然后我们医生说，哎呀，我都做个 CT 啊，肺也很好啊，他胸胁也没什么问题，有没有胸腔积液啊？那他这里疼我也没办法，止痛药也用过了，激素也用过了，抗生素也用过了，那怎么办呢？我一看我说，哎呀，这样吧，那咱们就来讨论这个咳嗽。那我看完以后，我就跟他，就病人呢是舌是红的啦，面红耳赤，很着急。家属的话呢也是觉得很着急，说哎呀这样不行啊。然后
这个咳声呢就很重。为什么呢？为什么我们的医生让我看呢？是因为他咳得太大声了，骚扰了整个病区，所以呢用镇咳药又解决不了。他说你怎么镇咳？可待因都用上了，他还是止不了咳，而且很大声，搞得很吵，而且病人很烦躁，爱骂人。那医生说：“哎呀，你还是看一看吧。”后来我说：“哎呀，那行吧。”我们看完以后，我们就做了一个病例讨论。后来我告诉他说，这个就是我们中医的典型的干咳，干咳之状，咳着两胁下痛，甚则不可以转，它是很有典型的情况，是吗？所以后来我们是用了四逆散，加一个什么悬浮花啊，还有一些清热的一些药物，比如清肝火的一些药物，结果的就很快，其实就是9味药左右。清肝，比如一个桑柏皮啊，黄芩啊，然后再加一个四逆散，再加一个悬浮花，然后第3天就出院了。第2天没想好转，第3天出院。所以我们中医有时就是腹背而易，为什么你抓住咳心啊？那所以我们说在《黄帝内经》里面呢，也提到了五脏咳，还有六腑咳。六腑咳是怎么产生的？这个脾咳如何？胃咳是什么？胆咳是什么？心咳，小肠咳、大肠咳等等哈。那么《黄帝内经》没有讲到治疗方药，但是他讲到了针灸怎么治疗五脏咳和六腑咳。方药是后世医家有很多的补充，这些补充都在我们的医书里面，所以我们要读书哈。那我们的后世的医家在补充五脏六腑咳，它的方药有很多论述哈，我这里不赘述了。然后《黄帝内经》讲的就是治脏者治其枢，治腑者治其合，浮肿者起其经。这讲的是针灸治疗五脏六腑咳的治疗法则。这个，所以我们说《黄帝内经》它讲的，它也是一本我们说《黄帝内针》哈，其实就是用《黄帝内经》的思路来治疗各种疾病的，包括咳嗽病。他讲的是治脏者起其枢，治腑者起其合，浮肿者起其经。那所以现在很多人说，我学《黄帝内经》来用针灸，思路在这啊。有哪一些腧穴，哪一些合穴，哪一些经穴，这里不长。那么我们这些做针灸的，我们很明白。那我们看看手太阴肺经，起于中焦，下落大肠，环循胃口，通过过膈，然后属肺，至咽喉，然后再上到肺的外方，然后从手臂出来。那这个图跟我们咳嗽感受器的分布图像不像？另外的话，它还有一个分支是上咽落鼻的，这个是，所以的话，我们看到这个咳嗽感受器分布的位置跟我们手太阴肺经是非常近似的哈，相似的。所以我们要是说，我们除了一个经，还有脉，还有络，还有皮部，这些相关起来，你通过这些经络皮部的分布去找咳嗽感受器。我想现代的研究，假如在这个古人的基础上，他肯定找到很多咳嗽感受器啊。那好，到了隋代，我们说战国时期是这样的。那战国时期这个五脏六腑咳一直沿用，我们中医家一直都在沿用。到了隋代，著病言后论就提出了10咳，就是除了五脏咳之外，他提出了几个咳哈：风咳、寒咳、支咳、胆咳、厥阴咳。那风咳就是我们张宏春教授今天上午讲的这个风咳以及风效的理论。这个分支，经过我们曹恩祥国医大师的这个这个叫传和承和发挥以后，已经这个体系非常丰富。然后其他还有寒邪所导致的咳嗽。支咳是什么？支咳是心衰、支饮所导致的咳嗽。胆咳呢，就是我们传统的就是肝胆的胆道的病变引起的咳嗽。这个我见过一个，后来我是用了一个暖肝煎，就是胆道手术了以后，它寒湿不断的疏泄不好，引起咳嗽的。
那么用的是温暖干尖，就是那么厥阴咳，什么是厥阴咳？这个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在早几年我还不知道啥叫厥阴咳，但是我现在知道了哈。厥阴咳就是我们厥阴病的概念。厥阴病是什么？厥阴病就是半表半里、半寒半热、半虚半实，以寒虚为主和痢痢为主的一类的疾病所导致的咳嗽。我们很多虚损性的人他会咳嗽，一定要注意厥阴病所导致的咳嗽哈。那这种咳呢，这种实咳之分也沿用了一段时间，直到唐代的《备急千金方》和《圣济总录》都用五脏六腑咳。那到了汝门四卿，就李东衡的汝门四卿就提出了，我们不单要看到五脏六腑和这实咳和著病源后论的谈的风咳啊、寒咳啊、肢咳之外，其实六气皆令人咳。因为《伤寒论》强调的是感受寒邪嘛，所以我们从六经来治疗，这是一条很好的思路。但是，所以汝门四卿他就讲了，后门看到《伤寒论》了，断受为寒。他说：“岂知六气皆令人受，就是六气都会导致咳嗽。”提出了六气皆令人咳，勿居于寒的观点。也就是说，我们的大自然的这个气候的变化，风寒暑湿燥火都会导致咳嗽病的发生。所以的话，他就说，要是你说都是寒邪的话呢，何以岁月太过火，炎暑流行，肺经受邪，民病就咳嗽了呢？还有岁暮不及的时候，木气不及的时候，为啥也会导致咳嗽？有这个咳嗽的描述。还有重革之年，就是精气不足的时候，为什么导致咳嗽？少阳失天，火气下临，肺经上冲，就是肺经受到火气的影响，就会导致咳嗽、出血、闭衄等等了，就描述了很多。我们从这个描述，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吕东衡他是一个五阴六气写得非常好的，天干地支写得非常好的医家，是吧？他是从六运气的角度来谈，比如三支气啊，少阴失天的时候啊，为什么我们就会咳？我们少阴失天啊，少阳热盛啊，我们怎么治疗了？那所以他就讲到了这个气候以及外因所导致的咳嗽。那么也提到了他的一系列的治疗的法则哈，这个我们。那么到后代医家朱丹溪啊、杂病研刘希竹这些都谈到了咳嗽的病因和病机，跟肺脾肾是密切相关的了。那我们这个不难理解，肺脾肾跟津液的代谢密切相关。脾为生痰之源，肺为储痰之器，只要痰浊内生，肯定到肺，会影响肺的功能，而导致咳嗽病的发生。所以我们说咳嗽，我们中医治疗咳嗽的历史非常悠久，从《黄帝内经》已经形成了五脏六腑咳之外，一直延续到现在，各种各样的咳嗽，外感内伤的咳嗽，是吧？但是呢，这么多咳嗽，你说实咳、五脏六腑咳，那怎么办呢？还有六气咳哈，五运咳、六气咳，是吧？怎么办呢？那有没有记不牢啊？怎么办呢？实际上我们也有咳嗽的分类，这个分类就是明代在《景业全书》里面就提到了，咳嗽之要只为二症，我们分两大类，一业外感，一业内伤。然后还有明代的戴思慕的《政治要解》里面也提到，咳嗽为病，有自外而入者，有自内而发者。风寒暑湿外也，七情饥饱内也。外感咳嗽和内伤咳嗽两大类，这就是我们中医咳嗽的分类。西医是2000年以后，中医的咳嗽分类在明代，所以我们一定要记住，我们老祖宗早就帮我们进行咳嗽的分类了。那提到了咳嗽是很难治的，今天上午那个我们的专家也提到了，咳嗽助症易异，咳嗽难治，是吧？原因就是它的病因特别复杂，它症候分杂乱很多，不是一个器官的疾病，全身都会导致咳嗽。所以有医家就说哈，诸病之中，唯咳嗽之因各熟而最难易，
稍有治或稍误，则贻害无穷，它会演变为其他病。比如我们感冒后的咳嗽，我们急性气管炎，假如你治不好，慢阻肺，最后就会不衰心衰，是吧？那么要是我们风咳治不好，那你也会演变成别的问题，是吧？那所以咳嗽治疗怎么样？我们老祖宗也跟我们说了，咳嗽一定要据证求因，审机论治，整体辩证来治疗，一定要求因求机。那所以目前我们的咳嗽的治疗主要是分2大类来治疗，一个是外感咳嗽和内伤咳嗽。我跟大家过一下哈，我们的外感咳嗽，比如寒咳呢可以用6经来考虑，麻桂类的药物哈。那么还有具体的，假如协犯6经，那我们可以麻黄桂枝类的药物，这个是我们常用的哈。有一次在北京，我们的一个领导是新冠期间，他咳嗽，他说他出去走了一下就咳嗽了，我说他有一点痰，后来我就用了很简单的桂枝加厚朴杏子汤给他，吃完第2天就很好，第3天他就再也不咳了。因为那个时候新冠的时候，一旦咳嗽，他在北京开会，一发烧那不得了，那他是在党校学习哈，所以的话呢，我们只要辨别清楚的话，是非常好快的效果哈。那要是除了6经之外，要是除了有太阳病之外，我们用麻桂剂之外，那么要是有太阳和少阴合并呢，就说这个病人又痰多啊，稀白泡沫啊，胃口又不太好啊，那肯定是有外寒里饮了哈。那所以小青龙汤还有泻肝麻黄汤，这些我想大家就会去用。对于寒咳有风夹寒或者风夹寒饮的，还有老年人的咳嗽，麻黄附子细辛汤，因为它有少阴病，太阳合并少阴病，是吧？要是说少阴引起的咳嗽，那肯定是四逆散了，所以我们有四逆汤了。我们有四逆汤治疗咳嗽，有理中汤治疗咳嗽，有小青龙汤治疗咳嗽，有麻桂。为什么？因为有表里不同嘛，6经都治咳哈。那还有表寒里热的麻杏石甘汤症哈。那单纯的风咳，实际上我们也很多，我们教科书是麻杏子寿散。那张崇春教授今天上午讲的风咳的理论，舒缓止咳胶囊是不寒不热的一种咳嗽，单纯的风咳要风夹寒饮，小青龙或者射干麻黄汤是我们是要用的哈。那么风寒还夹有声音嘶哑啦，那我们可以用止嗽散，再加一些蝉蜕、牛子、爬叶、前胡，是吧？要是夹有鼻塞呢，苍耳子散肯定会要用，是吧？要是血虚生风呢，今天上午我也听了我们吉教授的，我们是止嗽散加乌豆衣、当归、白芍这些。那还有我听了那个吉教授还有叫阿胶的，就血虚也会生风，也会导致咳嗽，所以辨证非常重要哈。那还有一种咳嗽是寒热夹杂的，我们会用柴胡类的方子，是吧？柴胡类的方子，我们小柴胡汤证不是有一个或咳或渴或下痢或腹痛吗？或咳是什么？小柴胡、气、人参、生姜、大枣加什么？加泡姜和五味子，是吧？这些都在我们经文里面讲的，所以有寒咳、有热咳、有风咳，还有寒热夹杂的，在我们的医书里面都有记载哈。那还有单纯的热咳，比如咽喉炎啊、心火啊，那这些我们也讲到了桑菊银翘散，是吧？表寒里热麻杏石甘汤。阳明里热盛的咳嗽怎么样啊？发热、咳嗽、喉咙疼、大汗，用的什么？白虎汤，是吧？阳明热盛的咳嗽。那要是说腐蚀症的呢，肯定是必须大承气汤啦。那还有一种是表里都热的，我们也有很多啊，柴胡麻黄汤啊。所以就是要6经来辨治哈。那么要是热和也夹湿的，我们广东地区和香港地区湿热内郁的，甘露消毒汤、散人汤，是吧？夹燥的呢，清燥救肺汤，燥热的咳嗽。
那还有属的咳嗽呢，我们很多化脓性扁桃体炎它是属湿咳嗽，那用的是什么？用的是辛加香乳饮，还有什么升降散。扁桃体炎升降散和辛加香乳饮合在一起，那个扁桃体都缩小了。现在很多腺样体肥大的也是一样的道理。那么要是单纯伤于湿的咳嗽，那麻黄连翘赤小豆汤、麻杏乙肝汤也是我们经常用的。还有一个五苓散，还有我们的这个膀胱气化不利，就是叫做太阳蓄水这种咳嗽，我们用五苓散或小半夏加茯苓汤，都是我们治疗，都会导致咳嗽哈。所以我们说风寒暑湿燥咳非常多哦，肺是最怕燥的了。这最经典的桑杏汤和杏苏散。然后我们要是学运气学说的，我们还有一个什么方？沈平汤是治疗燥咳的，都是麦冬啊、天冬啊这些药物组成的，非常好效果，可以说是腹背而愈，吃完第2、第3天就好了。好，那除了外感咳嗽之外，内伤咳嗽我们就说从五脏咳，我们也有很多医家在论述哈，比如肺咳、心咳、肺咳，肺气不足的咳嗽，慢阻肺或者慢性支气管炎到了后期，肺气不够了，他的咳嗽你能止咳吗？不行啊，肯定是四君子汤或一屏风散，再加一些练肺止咳，又宣又肃又练又补的啦，是吧？阴虚肺燥，百合固金汤，是不是啊？那么要是肺气虚寒呢，补中益气汤、灵干五味姜辛汤，这些都是很好的方子。那肺也有热咳、痰热壅肺这一类的。心咳、咽喉肿痛哈，黄连解毒汤或者导赤汤。心阳虚、桂枝气少压茶、茯苓汤、肾脉散，是吧？还有一些像一些其他的气血水火从上焦冲逆，我们用什么？奔腾汤，是吧？还有脾咳，脾咳的话我想也不用讲了，脾跟肺是密切相关的。我们脾的话要是虚寒的话，那理中汤啦，因为虚寒的话它会导致肺寒。还有一种咳就是厥阴咳、乌梅丸。那么阳明热盛的咳嗽，我觉得很多方子都可以用，我们从伤寒很多方子都可以用哈。那肾咳，那可能是固肾气了，养肾阴了。那么膀胱咳的话呢，广东有一个老师的方子，就是猪茯黑豆汤，就是治疗膀胱虚弱，就是咳则宜逆的一个方子。猪茯是什么？猪小肚啊，也就是猪膀胱，来煮黑豆，吃一段时间哈。干咳是我们论述最多的、研究最多的。我们的伍维平老师讲的就是咳嗽从肝论治，有肝气不舒、肝胆实热、肝火犯肺、肝阴不舒、肝阳不足，就是气血阴阳都会导致都是会导致咳嗽。那我们就要辨别它到底是肝气不舒还是肝气不足、肝火犯肺。支气管扩张的病人很多都是从肝论治的哈，因为他是木火行金这类病人。那要是肝阳不足怎么办？肝阳不足，我们还有一个方子叫做温胆汤，暖肝煎。还有肝血不足的话呢，我们还是四物汤为加减了哈。那么除此之外，还有一些外伤的咳嗽，比如外伤啦、车祸啦，有些人咳嗽，我们也要考虑淤血所导致的咳嗽。那么最常用的是血府逐瘀汤哈。痰饮咳嗽就是心衰呀、水饮代谢不，就是饮症。我们说四饮都会导致咳嗽，其人数肾精瘦，水走常见，粒粒有声，谓之痰饮。这痰饮就会导致咳嗽。水流于胁下，咳唾饮痛，眩饮也会导致咳嗽。易饮会不会导致咳嗽啊？当然会了，是吧？饮水流行归四肢当汗出不汗出，身体重痛这些。那么滋饮呢？咳逆吮吸短气不得平卧，其心如肿。这些痰饮所导致的咳嗽，我们就用痰饮类的方子，比如小青龙汤、真武汤、五苓散、灵干五味姜辛
这些都是辩证来选择。只有眩饮这个病，胸腔积液，它是阳明热症的。眩饮不要以为它是虚寒，它不是啊，它是热，它是阳明病哈，它是会化热的，要足饮来治疗。那个胸腔积液的咳嗽用什么治疗？用甘水大枣。好，那咳嗽除了这些常规的药物治疗之外，我们还有特色疗法，比如针灸治咳，非常好的效果。针灸治咳喘效果非常好，只不过是没有人去挖掘而已啊。我们慢慢会看到了针灸治咳喘的一个文章哈，我们的文章也快出来了。还有贴敷3伏天的贴敷、拔火罐，这些对咳喘效果都非常好啊。还有热敷，这些都可以去做的。我们香港中医院未来肯定会开展这些特色疗法，还有木竹。那所以我们中医治咳嗽，它除了告诉你它的病因5脏6腑、外感内伤之外，它还有分类，还有辨证论治的系列的方药。那除此之外还有外治法，真药并用，内容多吗？非常多。另外我们还有咳嗽的禁忌症，在《医门法例》这本书里面就提到了，医者乱治咳嗽，杀人之罪。就是说你犯了咳嗽禁忌，你就会导致咳嗽的发生，咳嗽的加重。他提到了不分外感内伤，虚实辛久，习用寒凉药。就是说它是寒性的凉的风寒咳嗽，你还用清热解毒类的药物行不行啊？以前在80年代我们说啊，这人咳嗽了，气管炎，哎呀，肯定是痰热犯肺了，风热犯肺了，是吧？每一个都是上极引阴敲散，那肯定治不好了，是吧？那么还有一种情况，你必须变，寒就是寒，你该用麻桂剂你就用麻桂剂，该用金防剂你就用金防剂，该用柴胡剂你就用柴胡类的药物，是吧？那么还有呢，就是一种久咳，你看上午李建生教授讲到了，久咳的老年性的肺炎跟我们年轻的肺炎还不一样。老年性的肺炎以厥阴病为主，以少阳病为主，它都是寒热稀实夹杂的。那所以老年性的咳嗽，我们用柴胡类方非常多，它就是一个稀实寒热都有的一类的疾病，比如柴胡桂枝汤啦、小柴胡汤啊这些。那么老年人还有一些前胡类的方，也是治疗咳嗽非常常用的哈。所以必须辨外感内伤，虚实辛久，而不能一味的清热解毒消炎。第二的话呢，遇到阴虚火旺、干燥少痰而妄用二陈汤，老是要化痰止咳，是不是啊？以为二陈汤解决很多咳嗽问题，不是，阴虚火旺的是不能用的哈。那么今上午也有这个叫做我们的医生问说啊，麻黄什么时候可以用，什么时候不可以用？我们去看中药学，麻黄的禁忌症是什么？阴血不足的慎用，就是你阴虚的、血虚的要慎用。为什么？因为它是苦泻的，它会耗精，你用了以后它阴血就更虚了。麻黄用于什么？用于表实症，或者是表上有风寒，有比较多的水湿的那种情况。要是说这个病人一看起来很干瘪瘪的，千万不要用哦。就是阴虚内热的千万不能用，它就是麻黄的禁忌症。它用了以后它会心慌，它会血压高，会尿不出。那还有呢，就是所以我们说二陈汤也不是说每个咳嗽人都可以用的，阴虚火旺的是不可以用的。还有一个禁忌，咳而且痢，下痢，上下交争而不顾，其人中气实无一起，以及中气亏虚了，你还在宣肺止咳，这是不可以的。那你就要补中气，就是要兼顾它的虚哈。咳甚
邪肾咳平，断不可用结涩药。就是他咳嗽很多，痰很多，你就不能用镇咳药哦。一镇咳了，他痰出不来，就病情就会加重，是吧？这也是西医，他也是西医只提到这一点啊，就是咳多的病人、痰多的病人不能用镇咳药。还有肺痿、肺痈之咳，勿作虚劳，妄补阴血，转治其痰。就是我们说肺痿和肺痈，它是一种痰热病，是吧？特别是肺痈，你就不能补太早。另外的肺痿是肺热夜交或者肺气虚寒。那肺热夜交的时候，你能补吗？不能啊。所以我们要特别注意间质纤维化的病人，特别是特帕金的肺间质纤维化、急性间质性肺炎的病人，千万不能用麻桂剂啊！一用第2天加重，第3天就死亡了，这都是我们看过的。就我们去会诊了，加重了，一看前面，哎呦，你怎么能就不能用的哦？还有咳而见治气高汗遮，仍治标亡本，就咳的时间很长了，这个病人很虚弱，你问他，哎呀，汗很多，平时出汗很多哈，容易我们肯定是10问歌了，1问寒遮，2问汗，3问头身，4问便，是吧？你问他出不出汗，他说汗很多，千万不能用麻桂剂，好不好？治标亡本，这个也是乱治咳嗽杀人之罪啊！所以我们说我们的中医治疗咳嗽的历史是非常悠久的，我们是分外感和内伤，在明代就开始分外感内伤来辨证治疗，从5脏6腑，从6经，从6气几个体系都介绍了咳嗽的治疗。那所以的话呢，我们咳嗽治疗的经验和方药是非常多的。那所以就是我们一定要知道我们咳嗽治疗有多少个体系，然后我们去深究搞清楚。其实你搞清楚一个体系已经是很够的了。所以的话呢，还是要谨守病机，知犯合逆，随症治之。所以我们《黄帝内经》也讲到了，所有的疾病治疗谨守病机，各司其属，疏其气血，利其调达，以致和平。这也是治疗咳嗽的一个原则。另外的话，观其脉证，知犯合逆，随症治之。这就是我们治疗咳嗽的基本原则。咳嗽的治疗是一个我们有5000年的历史，经验非常丰富。咳嗽对于中医来说是一个古老的疾病，我们对它的认识是很深刻的。那大家的治疗，实际上从上午的专家的介绍，以及特别是张教授和吉教授已经很细的东西都跟大家讲了，但实际上并没有办法讲完的。只有我们去学中医的每一个体系，然后我们就会知道，其实中医治疗咳嗽方法非常的多。好，我跟大家分享就这么多，谢谢。